也准备啊换一下这个断桥铝，这个窗户啊，现在师傅正在帮我家卸这个老窗户啊。咱们年初的时候看咱们韩师傅啊，这个为我们小区的一户人家在安装断桥铝，觉得质量挺好，所以说我们家呢今年这个也要换一下啊。这个换了断桥铝以后，这密封就好了是吧？啊，对对对，啊，演示多了，辛苦你们了。啊，没事没事。来来来，哎。啊。 今年活多不多呀？还行啊。哦，这个是不是很多人都在换断桥铝啊？啊，对，现在换这个系统房换的多了。啊，换系统房换的多了，上档次了。啊，对，咱们密封严实嘛，都在都要搁这住。哦，对。窗户是效率很高，三下五除二就给它拆了。这块飘窗也拆的差不多了啊，一会儿就拆了。对。 现在给把这个窗子清理出来了，是不是一会儿还要打水泥是吧？对对对，经过水泥和水泥。哎呀，你们太负责任了，就有的安装的时候他是不那个啥的，不给你管这个东西的。他不管这个东西。不管不管，对，建造容易造成那个砖瓦以后漏水。这漏水再说点底座也不结实。底座也不结实啊，所以你们每次都要打水泥。每次吧，这不行就都打。哦，不怕麻烦。不怕麻烦，这不麻烦这。那好，确实这我们放心啊。 这也行，也得好，二三十年不动它的玩意儿，你不正常能行吗？对对对，我们又成了泥瓦匠了，还要和水泥，弄这么厚啊，水泥，越厚越好啊，是，那得需要多少沙子啊，水泥啊？这女老板你亲自干呀，这真是啊，这窗台呢冒了一下就是好啊。 本来是凹进去好多啊，冒了一下，平平的了，然后到时候再刷点防水胶，就可以装玻璃了，装框子了。我们家这窗台啊，这个抹了厚厚的一层啊，水泥啊，这样的话就牢固多了啊。这边的窗框已经上去了啊，窗框已经上去了。这个韩师傅正在帮我们进行这个。 水平啊，校正，看这系统窗啊，看我们啊，这个楼八楼一家啊，这个窗户是这样的，窗户开在这个西面啊，我们家这边也是一样啊，窗户开在西面，别人家都是这样子的啊，原始的是这样子的。 现在开始上窗户。卖完了，咱们得合。啊，再上一面。对。韩老师，今年做这个系统窗的人多不多呀？今年挺多的，现在基本上，藏住那样的，或者要为了保暖的，都做系统窗。那系统窗有什么好处呢？对，密封性、气密性、隔音都挺好。都挺好。对，它比普通的它升一个档次。 但是价钱也贵啊，一分钱一分货啊，一分钱一分货啊。它这个系统窗，这个是带这个地方是胶条是吧？自带的那个防水那胶条，它的这个看这个红的呗，啊，它的遇水膨胀的胶条，啊，就是水一进过来，它就胀起来，哦，阻断的水已经比普通的胶条好点，哦，这样子的啊。你这个叫什么极点是吧？对，极点。 这叫系统窗，是品牌啊。哦，搁央视还有广告呢。央视还有广告。啊，对，央视是中央十七，还一个哪个，反正两个。哦，有打的广告。哦，这样子的。一道一道的程序啊，都是什么高端环保，这硅铜密封胶啊。这个打胶可是技术活呀，还是吧？ 啊，嘎这个，嗯，后边看他学这就这么整吧，这。那师傅，这个胶的话，它寿命有多长啊？在外面？厂家是保证是25年到30年。哦，二三十年啊？啊，对。哦，那还真还可以。啊，对。飘窗啊，客厅的飘窗啊，外面打胶了。又有一道程序啊，还要刷胶。刷什么胶啊？这个韩师傅。
那啥，那个雨虹的那个防水胶。防水胶啊？哦，为啥要刷胶呢？咱这墙那个那有地方都裂口了啥的啊，就是补一补，它不严实吗？哦、啊，那你们太负责任了。胶打不到地方。哦，这样子的，里面三层的。三玻两枪。哦，这个玻璃多厚的呀？标五。都是五个的，三个玻璃都是五个的。三层都是五个。哦呦，那很重啊，这个。我看这俩师傅这弄这个玻璃真是费劲儿，没到地方，太重太重了。你现在打什么呢？现在是打微发。微发是啥意思呀？就是它是一种密度比较细的发泡，然后呢，就是做系统窗呢，要在这玻璃底下打一圈微发呀，让它更密封。哦，我看做断桥底不需要这样弄是吧？而且呢，它就是啥隔音呐、防冷凝水啊都有。做断桥铝就有区别，断桥铝就没有这些。对，我看做断桥铝的时候没这道程序，没这道工序。其实系统窗就是断桥铝的升级版。啊，升级版啊。它升到是什么呢？就是能够更系统的，包括型材，水密型、气密型、抗风压，还有一个静音，所以说呢，它就等于说在纸手啊、锁盒啊一系列的东西都是属于，就是说它比较系统了，比较就是说国家标准，甚至到国际标准。哦。断桥铝呢，就是说什么，它是机器挤压的胶。这个呢是等于是肖丁铸的德国卫士的胶，它铝甲。哦，这听不懂了，专业太专业了。断桥铝啊，一般的情况下，它就是说什么，咱们的做工也不一样，用胶也不一样，外边防水呀、一系列的东西都不一样，打的东西打的胶、我看这师傅做活跟过去做的就不一样，你看要抹水泥底下，窗框抹水泥，然后还刷乳胶，不叫乳胶，那叫什么胶？那个防水胶。防水胶。防水胶，对。防水。对。一系列的。真是啊。所以说，就是说，怎么说呢？现在以前呢，就是说，在咱们银行。就是大多数业主啊，不把银坛当做一个家，就是都是候鸟式的。但是呢，就这二年呢，越来越多的业主呢，不是那么十分太注重价格，他要注重的是品质，价值。就陆续的，就是说他会有很多，就是像去年一直到现在，会有很多业主就把这个，就是说。换窗户，他要求的更高了。然后呢，就是对这些气密性、水密性啊、型材的厚度啊，所有的一系列的，他纸手啊、锁盒都陆续的问了。就是说，可能是根据就口罩的原因之后吧，他们觉得这儿越来越好，人也少啊，然后现在呢，越来越趋于价值方面了，就是说。他舍得投入了，对，把它当成家了，要把这个自己的房子好好搞一搞了，过去作为临时的一个，就觉得我就临时住几天没必要。现在呢，就是觉得什么，我可能要长期这环境好，空气好，我要长期时间在这住了，然后他就越来越要求品质要求对比较高了，就跟我们一样，我们本来也是不打算好好弄，现在也得花点钱。其实怎么说呢？对。像这种系统砖，像您家做的这种8080的哈，要是跟就是断墙啊、65啊这些，比较起来，全屋换下来之后，整体就多那么大几千块钱。哦，你比如说整个一个房间全都换完了之后，多那么整体全都提升了。对，它到冬天了，它冷凝水减少了，它密封性好了，其实。你要是还是划得来，对，划得来，所以说还是一分钱一分货，是吧？您像那个断桥铝情况下，您现在做的外边感觉都是新的，都挺好，对。但是呢，你三年五年用下来呢，其实那个这个费钱。咱那个叫做系统，它是不是还分很多档次啊？对，都有什么档次？你介绍介绍。大概就是说什么呢？你那最贵的是？在600多块钱，一直到1000多块钱不等吧。哦，从六百多块，600到1000，到1000多块钱，1000多的不等啊。不等。那他们这个价格的不等的话，它的这个质量有什么区别呢？它就是说型材的厚度啊。哦。还有五金件啊。哦。这些
它就不等、嗯、工艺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就是像这种哈、刚开始春天的时候我代理这个品牌的时候，他呢就是说的这个就是咱们一开的这个窗户哈、这个胶条它呢属于是这种分体式塞进去的胶条哈、现在呢就优化到啥一体硫化焊接了，它这个工艺就需要很高很高的温度，才能把这个胶条一体焊接下来，它整体更密封了，更保温了，是这样子的、对对对，它就是说工艺不一样啊，它这上面啊就是说的这种窗户都是汽车乙丙级别的胶条，汽车乙丙，对对 对, 对，就是说汽车的那个标准是吧，啊、对对对，更高一点是吧，标准的胶条、您看这个就是说，它比较我们这款窗啊，比较人性化的哈、它还有这种，你看，这个地方，它属于咱们打开之后啊，它有个坑，来回开窗会落很多灰。现在你看，咱们长三条一上来啊，你一擦就啊，对对对，不用我们那个断桥里的那个窗子就这样子、对对对，里面落灰。不用像以前那样了，哎，抠啊抠啊抠啊，现在不用。这五金件是不是也好点啊？对对对，是内置的。好薄五金件。哦。好薄就只手锁盒了。哦。然后您看这荷叶呀、什么都明显不一样。它是内置的，我那个房子弄的是这个外置的，好像那个这个五金荷叶在外面。啊，对对对，这个呢。啊、对，看不着的荷叶，隐藏的荷叶，隐藏荷叶是吧？它会更密封啊。您、看这种胶条都特别软。对，这里还有好多胶条是吧？这里也有好多胶条，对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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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好几层。这个是步步高升三元乙丙胶条啊，这也特别特别软，好几层。然后呢，滴漏式的排水，它的这种排水不会进蚊虫。哦，这样子的。就整体来说，就是说。你不哎呀，真安静！你看这一关了以后，窗户什么也听不见了，外面啊。听不见，这还没打胶呢。还打了胶以后就更好了。打了胶之后了，就是说全都做好了之后了，它会听不见，下雨都听不见。对你这一介绍，我就明白了，这专业人士就是不一样。啊，又把一块大玻璃上来了啊！这个玻璃比刚刚那块玻璃还要大。啊，现在我们玻璃已经换上了啊，看看啊，跟别人家就是不一样吧。这块玻璃是一整块，这边也是一样啊，也是一整块玻璃，看看啊、一整块玻璃。像别人家呢，它都是上下两层啊，这是一层。这个纱窗已经换上了，真是高亮啊！那算是最后一个环节了吧？嗯，我们环节干啥？这是电动的呀，啊、新鲜玩意儿。转角。对，没有了，这么快就没有了。那我送他我。你这鞋子这宽，那就来。那宽的话，那更比你这厉害。哎呦，电动这就是，一个锂电池真管用。你看，就这样子的东西了。打这个胶是行云流水啊，没胶了。